除了超速的违规之外呢，其实呢近几年来在国道上面慢速车呢的违规取缔其实也非常的严格。我们来看一下最近就有一起事件啊，就是因为有一个当事人呢，他收到了一个慢速违规的罚单，可是呢他为了上网讨拍，竟然让大批的网友开始轰他，到底是什么样的情况呢？乃哥，其实啊，这个是一个故事，就是在高速公路上啊，他是占用到最内侧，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超车道，但是他觉得他开的时速并不慢，他开多少呢？时速限是100公里，他开98，这是他说的，对不对？那这样说起来好像合情合理，而且差2公里就被拍照，是不是太严？这样子出来讨拍，你知道吗？其实我个人啊，对于国道上超速，你可能会被吓一跳，对不对？但是龟速车真的让人家觉得非常的容易生气啊，你知道为什么？而且其实也容易造成意外事件。其实超速慢速都不对，对。可是呢，你超速可能只是瞬间。龟速是让你在前面看他看十几分钟，所以会生气。你看哦，结果所有的网友都这么说，你家人知道你是乌龟吗？驾照剪掉就好了。所以大家这时候啊，我跟你讲，大家看到红斑马通常都不是很开心的，但是只有这时候呢，要掌声鼓励一下了。所以我觉得对于龟速车的宣导，尤其在高速公路上，一定要严格执法。虽然有人给国道警察拍拍手，但是也有另外一方的说法是认为说，哎呀，我觉得才差2公里而已，真的是不是警察的执法过当了呢？小队长你怎么说呢？这个部分的话，我要稍微解释一下，他这一件刚主持人还有来宾所讲这一件，他那个地方其实限速是110公里，并不是这个网友所说的100公里。你在110公里的速限之下，你即使在超车道你只开98，真相大白了，这是真的有。然后你 po 文上来是讲100，这跟事实有点不符，这个地方要说明一下。那一般我们在像我服务的单位在中立服务区那一带来讲，我们常会听到民众就是说，哎，他们真的很讨厌就是龟速车。其实我们的法定用语是用慢速车啦，龟速车就一般民众在讲的，那会造成整个车辆的回堵啊，那这样子会。使用这个高速公路来讲的话，它讲求就是要高速通行嘛。那因为龟速真的导致后方的车辆回堵。那我们这部分的话，我们高速公路局其实一直都有在安排这些，每天都有编排这些相关的勤务啦，举例慢速车也好，其实超速车也好，或其他的违规也好，那我们都有安排这个勤务。那我们举例慢速来，那龟速车，慢速车要怎么去认定它呢？就是你前方车辆，比如说我这样讲好了，我举一个例子。以三个车道来讲的话，这个地方限速是100，然后内中外，我们以这三个车道来讲好了。那内侧就是超车道，就是100公里。那以中线车道的话，最简单的区别方式，我不要用那个法条，很死冷冰冰的来解释。然后就是中线就是80到100，啊，外侧就是60到80，你不可能低于到60，那是更夸张的一个那个违规行为。这样的区分来讲的话，应该是可以让。来宾可以很好的，就是还有观众可以能够清楚的辨认，这样我该怎么开这样子。不过说江小姐这样讲，这一段路段是限速110公里。对啊，他刚说那这个是100。对，这个驾驶他的时速有12公里的误差，他说你说到底严不严苛？我觉得严不严苛在这个规这个严不严苛在个人心中各有一把尺啊。但是我觉得这凸显的一个问题啊，你看他以为是100。可是那一段路是110，凸显什么问题？凸显我们国道全线上面的速限啊，变来变去的，那叫什么？意图使人违规啊！但是执法单位是同班嘛，他没有办法，他只能依照高通局设的这个速限来去做执法。对，所以我觉得是不是要该全盘的来检讨一下整个高速公路上的速限到底是不是要这样变来变去？那你到底要提高还是要降低？那有总要让民众有个标准嘛？我觉得这才是比较需要检讨的地方啊。所以其实真的不超速、不龟速，在合法的速限范围之内就没有任何的问题产生的啊。当然，虽然这样子啊，就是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完全做得到的，但是呢，其实，在交通的违规事件上面，我觉得呢，还有一个问题是更加的严重的，那就是酒驾的问题。虽然政府单位呢不断的一直在推出各种的方式来吓阻这些喝酒然后上路的这些人，但是还是没有办法阻止这些真的喝了酒还是一定要开车的。而近期我们也知道呢，政府单位也实行了一个所谓的酒精锁这样子的一个执法。那我们要问一下学恒，是他这个酒精锁呢到底成效如何啊？
没有，我们这样讲啊，九经所的概念呢，就是传承我们法官叫做有教化之可能的概念，就是什么都可以教化，什么都可以给他下一次机会。但实际上九经所它本身有破解的可能，就跟前一阵子啊，还有说性侵犯那个电子脚镣，他当场打开来给法官看，你看我要拆下来就拆下来，嘿，我又装回去了。九经所的问题是在实务面上面，第一个根本不切实际。过去九经所其实大概在西方欧美各国有一些国家跟美国有一些州在用，可是在台湾的状况很麻烦。第一个，九经所当时哦，这个人酒驾的时候很多是借别人的车，因为我们现在的重罚已经严重到这个可能要吊你驾照，那你吊驾照之后你自己的车有的就直接被扣押，那请问你是怎么样子开车？你偷人家车吗？不是吗？借的。好了，那你在这种状况之下，那你九经所要装谁的车？是你当时犯案的时候开那台车，对啊，还是你在名下所有的车？他名下没有车，那怎么办？在嘴上装一个九经所吗？好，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因为我们现在的处罚很多都是直接吊照了，半年吊照、一年吊照、两年吊照等等等等等等，那但是还是没有做到终身吊照了，我觉得这样还是不够重。那结果他怎么做？我接下来开车，我根本就是不再去考驾照，我根本就无照驾驶。那无照驾驶，你装九经所对他没有用啊。这么皮的人，所以我们过去就有这个警方的同仁，就是被累犯哦，他已经是累犯，已经调到名下没有车子，他的驾照也被吊销，照样开车，照样酒驾，照样出车祸。那我觉得现在的状况就是九经所这个东西哦，太过相信科技，科技不是万能，所有的科技都可以破解，然后你有没有解决说这个当事人根本就不考驾照的问题？那你如果觉得要推九经所，我同意啊，你同时在加重罚则，每一个人都给我去洗大体，洗到你觉得下次不敢酒驾为止，再来重罚，罚到你没有人要借车给你，对，然后借车给你的人也是跟着连坐，连坐受罚。那你全部弄下去之后，那哪一个智障要借车给一个酒驾累犯？他借不到车了，那以后好啊，那你要超速对不对？给我在高速公路上用跑的，那你看你能不能跑到超速，看你能不能跑到用跑步，然后这个酒跑撞到人，我觉得。九经所的问题就是你不可以盲目相信科技，而且台湾有这么多绕过规范的方法的时候，重罚罚到叫不敢，罚到找妈妈，你大概才能遏止酒驾者累犯的可能。哎，所以其实科技啊，始终赢不了人性哦。但我们姑且不论啊，区间测速或者是九经所啊，到底呢这样子的执行起来成效如何？不过呢，科技执法已经是未来呢交通取缔的趋势了。我们先来看看这则新闻。最近不少赖群都收到这样的转发，高雄有75处的雷射式照相，到底是真是假，民众半信半疑。打开讯息一看，从林雅区、凤山区到左营区等等，不少路口都被列入警示，雷射拍照，只要越线就罚900。有，是真的还是假的？是真的嘞。这个越线说这讯息是真的，因为随着科技的进步，那104年以后，各县市政府警察局都采用这种。新的雷射式的测照设备，没错，是真的。简单来说，75处的雷射式闯红灯测照设备，前身是线圈式的测照设备，但线圈式缺点要挖马路埋设，现在改成越线雷射装置，用雷达感应，数位化，没有底片限制，经费比较省。也就是说，红灯亮了，若超越停止线，碰触到雷射光幕就拍照，这原理跟电影一模一样。将计就计中，凯撒琳·丽塔·琼斯利落身手躲过红外线范围，得手艺术珍宝。不过现实生活中，雷射光束肉眼看不见。雷射式越线开罚，在高雄市1到3月就开出6800张罚单，其中这个路口就是第一名。第二名是高铁大中路，第三名是冈山介寿东路跟冈彦路口。网传手机拍照功能能拍出雷射范围，吴亚伯。那个雷射屏幕是要用红外线感应。如果说手机可以拍照，这个原理应该是没有办法。雷射侦测用的是雷达感应，越线被开罚900元起跳。总之，遵守交通规则才不会让荷包失血。
台湾的交通乱象真的是大家有目共睹的。当然，除了因为台湾地形的因素关系啊，甚至于还有很多都是因为人为的错误交通的观念以及驾驶的观念，所以才会造就说政府单位必须要祭出很多的方式来取缔这些违规哦。那到底现在科技执法有哪一些呢？艾大带着大家来看一看。其实刚学人讲的科技执法就是这个酒精锁，但是刚刚讲了嘛，有很多现在所谓的监控设备啊。在取缔违规，包括违规停车，这个车种管制就是他讲说是不是车子开了不该开的道路啊、哦？区间的平均速度的一个测试，也是借由科技的这个方式来去做计算。路口禁空违规阻拦，最近现在非常流行，尤其是新北市哦，在取缔这个路口禁空，就是采用摄影机的科技执法，还有动态的一个噪音取缔哦。哇，现在环保署那些路边可以架一个机，那个车子开过去，噗，蹦蹦蹦。很帅，对不对？人家给你锁定车牌，锁定声音，就给你开了一张单了、啊。那当然，车辆稽核啦、啊、停车管理、行政秩序，各种种种，都是所谓的科技执法所能够执行的一些项目。但是这个问题来了，其实我在2005年的时候，我在中国开车哦、啊，就发觉这个中国那个路口上面怎么那么多摄影机啊？我就问了在地的这个朋友，他说那个叫电子警察、啊。对，电子警察可以这样说，你可以说人家这个15年前就在用这个所谓现在我们在用的科技执法，但是我的看法其实并不是这个样子。我认为啊，像违规啦、噪音啦这些，你应该去定一个良好的教育机制跟良好的法规，甚至能够让这个车辆的这个，比如说噪音为什么大家改排气管嘛，你为什么不定一个很好的改装的规范？合格的产品，让它可以上市，可以做销售，它可以满足这个噪音的一个这个管制的需求，而不是全民皆兵啊，不是草木皆兵，全民皆贼啊，用科技执法，然后把所有人都当成这个小偷一样，在那边，你不要违规哦，我逮你哦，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不对的事情啊。但现在事实上，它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去做操作，可是。台湾一直以来是用围堵的方式，你哪里超速我就给你堵哪里，你这边喝酒就给你装酒精锁围堵你，有没有在真正的在教育未来我们的下一代，在年轻小孩的时候就建立好的一个交通法治的观念，有没有在做交通安全的教育？那甚至呢，我们的法令有没有跟上我们的时代来去做修正？都没有，我觉得这个是必须在。你只是做这个科技执法这件事情上面，背后啊，能够有很多探讨的跟检讨跟 upgrade 的空间啦。